谁动？我给你腾地方。说什么胡话呀！你床在榻上躺着。你一个姑娘家，我不能让你睡地上。今晚我也不睡地上，咱俩继续。 以前你遇到这种事情，你真的忍不了，受了很多委屈。我受点委屈，不要紧的。那怎么行？我受了要护着你，谁也不能欺负你。你受委屈，那就是天大的妖精。 怎么你要哭啊？挨打的是我，你我说错话了？顾秋思，你对我的好，一桩一件，我都会记得。这还一桩一件，谁跟起手了？ 你好，我是应该的。你嫁给我本身就受了很多委屈，要是再对你不好，那我还剩什么？你快别说话了，早点歇息吧。